4千8万的东西值得把的嘎。都说这个奔驰车不坑穷人，今天有一个活生生的例子，就因为一个小小的单向阀损坏，导致了凸轮轴和瓦盖严重拉伤磨损，需要更换一套这样全新的总成。现在就带你们看一下是怎么一回事。这是一台仅仅行驶7万多公里的奔驰车，进店维修发动机抖动及故障灯点亮的问题。故障代码呢就是这个进气凸轮轴偏置规定值。经过我们对这个进气链轮调节阀的拆解检查，发现这个调节阀直接散架了，并且里面有部分部件呢已经缺失了，直接吸到发动机里面去了。残缺的部件呢通过这个油道进入发动机参与磨损，导致了这个凸轮轴及瓦盖的严重磨损。所以现在呢这个凸轮轴报废，瓦盖基本已经报废，然后我们就需要更换到这样一套全新的总成。因为这个轴还有瓦盖，原厂的话它是不单独提供的，都是这样一个总成。废话不多讲，现在就开始安装。勇敢的向前走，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，打破一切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。哪怕有你的光，就驱散黑暗，抽去所有。凸轮轴装完以后，我们开始推正。推正式的话是要用到这样一套专用工具。凸轮轴位置呢，我们要把横线转到孔中间位置，然后用专用工具固定。另外一根也是一样，转到孔中间，用专用工具固定。工具卡好以后，螺丝一定要上紧。凸轮轴呢，也就是2个油孔位置朝上，非常正。曲轴位置呢是要把这个皮带盘拆掉，用专用工具固定。固定好以后，活塞就处于鱼缸上支点的位置。安装链轮以前，我们需要把链轮打开，检查一下里面有没有进入铁线，看一下磨损情况。拆开以后，里面铁屑还是非常的明显。好在这个磨损的话相当的轻微，还可以继续使用。不要看它小小一坨铁，一个奔驰原厂的话还是将近1个巴掌。像这种不影响使用的话，我们就清洗一下，给它继续使用。清洗干净以后呢，就把它组装起来。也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，没有人能诉说。链轮装完以后，用专用工具对这个扭力齿做一个复位，找准位置，认准位置插进去。像这2个链轮的话，它是齿轮传动的，这个扭力齿呢可以起到一个减少共振、减少噪音的作用。这个 EX 排气，IN 进气。装这个链轮的时候就随意发挥了，没有点压对。这2个中央阀，正压的是进气，反压的是排气。4000万的东西值得把的嘎。链轮锁紧后，把专用工具取掉。装完以后盘动2圈，再把它转到刚才的点上检查，然后再把它转到正时点上，用专用工具告一下。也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，没有人能诉说。
全部装完以后，先不要着急，先把这个自由类型给它装换。像里面磨损下的那些铁线呢，它全部都吸附在这个自由类型上面。然后把自由眼装换。啊，知道啊。经过我们路试呢，也是一切正常，故障代码呢也是成功排除。如果你们的车也搭载同款发动机，像平时保养的话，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加符合奔驰认证的机油。这样虽然不能避免这类问题的发生，但是可以延长你发动机的使用寿命。还有就是像8到10万公里还没有报故障码的，建议直接更换2个中央发动机，避免这个